每天最高兴的事就是来捡鹅蛋。你们看啊，这白花花的全部都是鹅蛋。你想啊，你有一个这样的鹅场，每天都能捡这么多鹅蛋，多好啊！你看这还有一个惊喜，看到没有？双黄蛋啊，这个双黄蛋应该在230克到250克左右。双黄蛋里面有2个黄啊，你看一下前面大鹅啊，看一下它们这个下面啊压的全部都是鹅蛋。啊，就是在这里趴着孵化小鹅苗的，这上面也全部都是啊！你们看啊，现在就是大鹅的产蛋的高峰期，前面都是，啊，前面都是正在这里趴着下蛋的大鹅，啊，现在这个大鹅非常非常关键，不能受到任何的惊吓，啊，你如果是惊吓过度啊，有很多说我买几个大鹅行不行啊？现在这个大鹅你不能惊吓啊，一惊吓里面这个就不会再下蛋了啊，所以说现在的大鹅很娇贵啊。昨天捡的是800多个啊，今天看看能不能捡到900多或者是1000个啊，达到最高峰的时候捡到1000个是没啥问题的啊。今天不知道能捡多少鹅蛋啊！现在大鹅是产蛋的高峰期，昨天捡了900多个，看一下今天能不能捡到1000个啊！每天都是这个状态。现在也有很多朋友们问我们鹅蛋的价格啊，就是单黄的，现在我们这边价格是7块钱左右一个，双黄的在9块钱、10块钱啊，因为双黄的大小不一样啊，有220克的，有320克的。我要说这个价格，很多人都觉得比较贵，是不是？但是我们这个是标准的总蛋，就是我们这些鹅蛋是要进孵化场，也就是可以孵化小鹅苗的。你看，标准的就是150克左右，像这个鹅蛋大小，就是7块钱一个啊，就是现在这个价格还是便宜的。去年我们鹅蛋的价格最贵的时候就是15块钱一个，就是鹅蛋一个15块钱。那个价格你们更接受不了。为什么我们家的鹅蛋这么贵呢？就是因为我们家这些鹅蛋都是受精蛋啊，就是可以孵化的。你看我们家这个鹅场里面也有母鹅，但是也有公鹅，比例是5:1的比例啊，就是5个母鹅配1个公鹅。看前面都是啊。今天的鹅蛋很多啊，你们看白花花的全部都是。看一下这下面啊，很多都被埋起来了。你要是不仔细看，你根本看不到、发现不了这下面都有鹅蛋。你看我们现在啊，能捡到800、900个，这也是大鹅的高峰期啊，就是早上能捡700、800个，下午的话能捡到200、300个左右啊，就是我们3000只大鹅，最高峰的时候啊，也就是1000多个鹅蛋左右。你看啊，这全部都是啊。在下面这些白花花的一整层，有很多人在后台问我，就是怎么样区分鹅蛋和那个白皮鸭蛋啊？我给大家说一下啊，你主要是看鹅蛋的外壳，知道吧？鹅蛋的外壳就是很白的，那个白皮鸭蛋啊，稍微有那么一丢丢的发青，就是有点发乌。还有一个就是鹅蛋的大小，鹅蛋是150克，也就是3两左右。你像白皮鸭蛋啊，就是80克、90克左右。双黄的白皮鸭蛋才120克、110克左右。所以说大小上也是不一样的啊。抱窝而吃，听说这个吃了很好啊。它那个抱窝儿是刚生完蛋出来的。这个鬼针草现在很吃香啊，现在这个季节那些蜜蜂也来采这个花，现在它不讨厌了，以前个个说它很讨厌的，现在变成香饽饽了，很好了，这个。你看鹅也可以吃，什么都可以吃。以前讨厌的要命，它将那个种子啊粘在衣服上，弄都弄不出来。现在不讨厌了，现在这个倒了。看你这个地，看长好多，这个花朵挺漂亮的哦。这就给了一大把，现在拿过去。这个花朵非常漂亮。
应该这个东西这个标。还有帮他们切切火树，有点这个草，就过两天就给它喂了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拜拜。哇，这里有一窝猪，白色、黑色的有啊，看，那么漂亮，非常的可爱。养猪大户啊，一个牢一个牢给它开。这些小猪仔好可爱呀！这里还有一窝。全是那种大肚子猪，这种猪肉质很好吃。这里是母猪，这只母猪刚生崽的，好瘦了。这里有一头，哎，它爬到这里来看。这个也是母猪，这只好可爱，爬在这里来。